先生有呼吸中止症，太太的困扰是什么？我睡觉的时间我一定要比他早睡着，我如果比他晚睡，我就不用睡，因为他那个打呼的声音，以前是觉得习惯，可是他后来睡，除了打呼以外，他还会停住，除了打呼没办法睡觉，然后再来就是他如果停住，我还要爬起来看他有没有呼吸，或者再踹他一脚，确定他有在呼吸，这样就会变成我没有办法睡觉，我会怕他没有在呼吸。对，就是长期下来，我的睡眠就是受到蛮大影响，就会变成他自己没有精神，那我也会变得没有精神，我觉得蛮困扰的。